观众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杰森视角。我上期节目开头第一句话就说，川普革命和人工智能，目前人类就这两件大事。上周我在讲这句话时，心里默认川普革命和人工智能是两个独立的话题。但是一周过后，我陡然发现这两个话题居然完美的走到了一起。如果把川普革命看作一场战争，那么川普是主帅，马斯克和 Doge 就是急先锋。1月20日，川普重返白宫后，川普和马斯克都进入了他们的工作狂模式。川普签各种总统令签到手软，同时川普不分周日周末，不分白天黑夜的工作，开记者会，在社交平台发布重大决定，和各国政要面谈或远程交流等等，工作强度对一般人都大到惊人，更别说对一个78岁高龄的人。据说这两天一些媒体记者在转弯抹角劝川普借2月9日美国超级杯周末休息休息。他们倒不是真的关心川普，主要是他们自己已经承受不住这种工作强度了。川普不停的工作，新闻就不断的涌现，这些记者也就不得不被川普新闻驱使着连轴转的工作，他们在体力上真的受不了了。与此同时，马斯克和Doge的名字在过去一周几乎占据了美国媒体和社交平台，各种评论在网上满天飞，在Doge名义下发布的各种数据也在网上满天飞，真真假假的，造成了很多混乱的概念和误解。在我详细分析了川普对Doge的布局，分析了马斯克的进攻策略，分析了Doge团队在执行过程中对 AI 技术的运用后，我不得不惊叹，这完全是一个从政治到司法到管理再到执行的全面革命。如果川普和马斯克这次真能成功，他们不但会开创出一个极度精简高效的美国政府，他们还会给世界开创出一个靠司法和技术实现和平的革命性变革的先例。同时，如果基于 AI 的工作模式能通过这次川普革命在美国政府部门中确立，那么从现在起就再也没有人能挡住 AI 技术向社会所有层面的快速突破了。今天我们就从多个层面来讨论这个 AI 时代的新型革命的精妙之处。2月8日，多家媒体报道，联邦法官驳回了一项由多个工会和智囊团体提出的紧急请求。这个司法请求恳请联邦法官立刻阻止马斯克的Doge团队进入劳工部的电脑系统。目前，川普和马斯克对美国联邦政府各个部门的改革阵势只能用排山倒海来描述。我们都知道，在马斯克的Doge团队接管了美国国际开发署 USAID 的电脑系统后，众多黑幕被揭示。USAID 在不到1个星期就在人心和道义上全面崩溃，14000名在 USAID 工作的联邦政府职员几乎全部面临失业。因此，对于任何其他政府部门面对Doge团队要进入他们的电脑系统这样的前景，那心情可想而知。目前这些联邦工作人员和工会的唯一希望就是美国的司法体系。在这样的背景下，联邦法官的这个司法决定对他们来说绝对是灾难性的。为什么这次联邦法官会选择支持川普呢？我倒不认为是他们的世界观或对川普的态度发生了180度的转变，而是川普团队对Doge的身份设计太绝妙，搞得这些联邦法官想反川普都无从下口。这位联邦法官在驳回信中就明确说，尽管我对你们提出的问题也很担忧，但是因为你们没有提供任何在司法上站得住脚的证据和理由，所以目前不得不驳回你们的请求。很多人在网上骂说，川普用一个行政令就创建了Doge这个新的美国政府部门，这不合法。其实这是个错误的说法。如果把川普在1月20日发布的有关Doge的行政命令的原文拿出读，你会发现Doge根本不是川普新创立的。川普只是把现有的一个叫做美国数字服务 USDS 的美国政府技术部门改名为政府效率部 Doge。
这个美国数字服务是2014年奥巴马执政时，为了让政府网站不要总是宕机而成立的。本来是个给政府修电脑、升级系统的技术小团队，归白宫的预算局管。后来这个部门的责任逐渐演变成通过数据和技术来帮助美国联邦政府的各个部门来提高工作效率。历史就是这么奇妙。10年前，当奥巴马大笔一挥创立这个技术部门时，他可能做梦都没想到，这个他原本以为是个人畜无害的小技术部，现在却被川普利用，成为深度切入美国政府所有部门的特洛伊木马。川普的行政令不过是把这个部门的名字从美国数字服务 USDS 变成美国效率部，而行政令中还宣布在这个部门中成立一个特别临时工作组，叫美国效率部临时组织。这个临时工作组的任务就是在未来18个月中推进总统增进美国政府各个部门效率的计划。行政令中还专门任命马斯克为特别政府雇员，不领工资，但是负责领导到职的这个临时工作组，而且在白宫直接给这个临时工作组安排了办公室。从美国数字服务建立之初的定义，它某种意义上讲就相当于是美国政府的技术支持部。现在的政府效率部到职只不过是它的新名字罢了。因此现在到职团队成员当然也就相当于美国政府的技术支持人员。政府部门的技术支持当然应该有权利进入政府的电脑系统，不然怎么做技术支持呢？最近有人发现马斯克在 X 上把他自己的官方身份变成了白宫技术支持 White House Technical Support。 马斯克还真不是在耍怪，因为根据他现在在到职部门的正式身份，他不是技术支持是什么？改名后成立的这个临时工作组的责任的确有所扩张，从原来单纯通过技术来提高政府效率，扩展为削减浪费开支、减少繁琐的政府监管、推动政府技术现代化、提高整体效率等多个方面。但是美国总统作为美国政府的最高领导，完全有权调整他管辖下政府的部门的名字，有权调整一些部门的工作重点。而且这个工作重点的调整还是针对一个只有18个月使命的临时工作组。这样的组织设计就让马斯克和他的到职团队在身份和法律上有很稳固的根基去干他们需要干的事情。这还没完，川普在那个行政令中还隐藏了更绝的一招。那个行政令要求每个联邦政府机构都必须组建一个部门内部的到职团队，至少由4名员工组成，专门负责和到职临时工作组对接工作，在相应的部门内部执行总统这个效率提升的这个计划。根据这个命令，每个联邦部门的这个到职内部团队就相当于拥有双重身份。一方面他们可以算是到职临时工作组的成员，而另一方面他们又是各个部门内部的员工。例如新上任的财政部长近期在接受记者采访时就提到，他们财政部的到职团队成员就是他最后面试和拍板定下来录用的。目前看，为这批人设计的这种特殊的双重身份，成功击破了很多企图阻止到职访问各部门内部数据的这个计划。如果有人以财政部数据机密为理由，阻止到职团队成员的访问，但是你总不能连有资格的财政部内部人员也不让访问这些数据吧？而财政部内部人员中就有到职在财政部内部的对接团队，他们本质上是马斯克亲自挑选的人，技术上和对马斯克的忠诚程度上都是没话说的。他们会根据马斯克建议的思路，使用到职团队讨论出来的最新技术，包括各种 AI 技术，对他们可以访问的内部数据进行大数据分析。无论分析出什么结果，马斯克绝对会在第一时间知道。整个过程对马斯克实施自己的策略没有任何阻碍，同时在司法上又让反对的非常难攻击。当然反对者不会自此放弃对川普和马斯克到职团队的司法挑战，
2月8日，多家媒体报道，19位民主党州的首席检察官在2月7日起诉了道指团队，认为这个团队无权访问美国财政部的电脑系统。一个联邦地区法官为回应这个起诉，宣布暂时取消道指团队调阅财政部记录的权限。报道中没有明确指出被取消访问权的是否是财政部内部的和道指接口的那些人员。但是我们上面分析了，因为川普行政令的精细安排，道指团队在这样的司法博弈中最终获胜的概率很大。2月7日，马斯克在 X 上发推说，我对川普爱的程度到了一个直男对另一个男人爱的极限。有记者在川普新闻发布会上把马斯克的这个推文读给川普，然后问川普，你太太对马斯克这个推文会有什么想法？川普微笑着回答说，我认为他不会有什么意见。是的，当马斯克越来越清楚地看到川普给他个人和道指团队的身份有如此巧妙的设计时，看到川普对他工作的成果不断支持和肯定时，马斯克那个表达他对川普热爱的推文应该是发自内心的。同时，在川普这个主帅的全力支持下，马斯克这个先锋在短短3周做出的成果也没有让川普失望。很多人把马斯克在众多不同领域的惊人成功归咎于他是个天才的工程师，他在多个工程领域广泛的知识对他的成功固然重要，但是马斯克真正过人之处却是他的视野，而不是他的技术。他超出常人的视野主要体现在2个方面。第一，是他有透过纷繁看本质的洞察力。第二，他能为一个看似不可能的目标设计出一套开创性的策略，利用这套策略，他能最终一步步实现那个目标。他这2个过人之处，在他所有公司的发展中，包括特斯拉、SpaceX、X 平台等，都能清晰展现出来。过去3周，马斯克利用道指对美国政府进行大刀阔斧的改革的过程，他的过人之处就再次清晰展现出来。当前的美国联邦政府有200多年的历史，有数百个部门，有200多万员工，每年经手的资金是7万多亿美元，直接决定3亿美国人的生活，影响整个世界的各个角落。要对这样一个庞然大物进行瘦身，而不被它反口吃掉，应该先从哪里下手？目前大家都看到了马斯克和他道指团队从大数据入手做出的成果。在这样的情况下，可能很多人感觉这个着手方向是显而易见的，但是这个方向在短短1个月前却是一个引发强烈争议的话题，甚至险些让道指这个想法夭折。马斯克那非凡的洞察力就是在这个争议过程中展现出来的。我们都知道，川普最开始是安排马斯克和拉马斯瓦米2人共同主导这个政府效率部道指的。但随着时间越来越靠近川普正式上任的时刻，对道指运行的具体策略，2人却出现了巨大的分歧。马斯克主张把道指纳入川普政府的行政体系，获得更多政策执行权，然后利用大数据分析推演出具体的裁员和削减政府开支的方案，以此实现节流增效。而拉马斯瓦米的想法却是主张把道指作为一个独立于川普政府以外的独立机构来运作，避免被政府体系的条款束缚，然后利用大量财务和司法领域的专业人士制定去监管的方案，提出减少官僚机构的改革建议。当时看似乎这2个思路各有道理，显然最终川普选择了马斯克的总体设计，从而引发拉马斯瓦米不得不离开道指团队。现在再回头看那个历史抉择点，我们很多人可能才开始意识到，那是一个多么关键的时刻。川普对马斯克和道指团队在他政府内部的这个巧妙安排，让道指团队能够直接深入美国政府最深层，然后道指团队用数据清晰无误地向美国民众展现出一系列真相，让美国人看到在政府的高宅深院中隐藏的种种污垢。这样的结果
给川普政府足够的底气，对像 USAID 这样的有上万员工的政府部门说出手就出手，让美国国会两党的共和党人更有胆量站在川普这些大胆抉择的背后声援支持，让反对川普政策的人只能喊空口号，而不敢深入细节和川普政府对抗，让想通过打司法牌抵抗川普的人在这些硬核数据面前心存顾忌，担心引火上身。反之，如果当时马斯克没有提出他的思路，或者川普选择让倒着走另一条道路，选择那个从外部进行财务审计和司法审查的思路，那个倒着团队大概率会无法拿到实锤的数据证据。在那样的情况下，可以想象，倒着团队将不得不和川普众多的反对者在媒体上、在网络上、在法庭上进行无休止的口水战。在唾沫满天飞的口水战中，从来不会有明确的赢家，只会造成越来越分裂的社会。18个月一转眼就会过去，倒着的失败也就会成为必然。在做出这个方向性的抉择后，过去3周的众多新闻展现的就是马斯克的第二个过人之处，用一套缜密的策略来一步步实现目标。首先的问题就是，马斯克的倒着团队应该如何开始他们的大数据清查？他们应该选择首先从哪个部门入手开始查？可以设想，如果马斯克的团队在对第一个政府的清查过程中没有查出特别突出的问题，而因此陷入一场混战，民众对审查公布的结果有众多的争议，有人支持，有人反对，那就会削弱美国民众和川普团队对马斯克和倒着团队的信任，让他们未来的工作更加艰难和被动。在这个问题上，马斯克的策略是引蛇出洞，让最有问题的部门自己暴露出来。我们知道，在川普上任不久签署的一系列总统令中，其中一个是要求对美国各个政府部门在90天内暂停对海外的各种援助，等待政府进一步审查。几天后，川普政府就注意到 USAID 的内部有多个高官利用各种手段，试图绕过川普的这个总统令，继续向海外发放资金。于是，川普政府立刻宣布把那几个犯事儿的 USAID 的高官停职。这个事情立刻就引起了马斯克的注意。根据马斯克事后在2月3日发的一个推文说，倒着所做的就是检查哪些联邦政府部门违反了川普行政令最多。结果他们发现就是美国国际开发署 USAID， 所以 USAID 一下就成了马斯克的倒着团队重点关注对象。不查不知道，一查吓一跳。在短短1-2天内，倒着团队就查出了 USAID 在全球范围大量的极端荒谬的资金援助项目，同时也查出了 USAID 对美国国内左派在司法和媒体上广泛的资金援助。马斯克和倒着团队在网上公布的一些 USAID 的援助项目，对于大多数有基本常识的美国民众来说，都是那种极其荒谬的浪费美国纳税人钱的项目。于是，美国民众的愤怒让这些信息在互联网和媒体上不断曝光，反复发酵。在短短几天内，川普就有了足够的民意支持他关闭 USAID 的这个上万人的政府部门，并把它剩余部分功能并入国务院内，让 USAID 这个有着60多年历史的美国联邦机构走入了历史。马斯克和倒着团队在 USAID 这一仗一炮打响。从川普和多个国会议员的近期发言来看，他们现在对马斯克和倒着团队是信心大增。现在川普已经放话了，允许马斯克和他的团队进一步针对更多的联邦政府部门进行审查，其中包括教育部、国防部以及隶属于美国国土安全部的联邦紧急事务管理局，就是 FEMA 等等。倒着团队能够获得现在的广泛支持，和马斯克首先选择 USAID 的这个容易攻击的目标有很大的关系。马斯克在2月3日一次网上集会中有这样一段描述 USAID 的话：当我们深入研究 USAID 时，
我们发现，我们看到的不是一个有虫的苹果，而是一团虫子。如果苹果里有虫，你可以把虫子取出来，而 USAID 就是一团虫子，根本没有苹果了。马斯克这段话，我们其实可以从另一个角度理解。像 USAID 这样满是虫子的苹果，其实是最好处理的，而且处理起来几乎没有任何争议。道指团队的成员多数都没有审核政府资金项目的经验，而且他们使用的很多技术和思路也是新的。利用 USAID 这样的项目来测试他们总体技术思路的可行性，是再合适不过了。就是在技术上出现某些小失误，也不会影响整体的抉择。相反，如果他们一开始面对的苹果里面只有非常少的虫子，他们就得非常小心地在苹果中去寻找那些虫子。找的过程中，就会有很多人抱怨他们把好端端的苹果给糟蹋了。另外，选择 USAID 的这个主要面向国际援助的机构，也避免了直接触动美国国内民众的民生项目，避免引发美国民众的强烈反弹。所以，马斯克给道指团队选的这第一仗的对手，对于目前道指的成功非常关键。当然，无论多完美的布局和策略，如果在执行层面掉链子，一切都是白搭。在规划执行层面时，最关键的一点就是选什么样的人来组建团队。几乎所有自以为内行的人都推测马斯克会高薪聘用上百个有经验的会计师来进行审计。没有想到的是，马斯克聘用的却是几个20岁左右的计算机工程师。原来大家都认为马斯克的团队6个月能出个审计报告就不错了，没想到的是，这几个毛头小伙以打电子游戏的劲儿头连轴干。马斯克说他道指团队的成员一周工作120个小时，相当于一周干7天，每天干17个小时。他们基本吃住都在他们调查的部门内部。一些政府部门大楼的保安一辈子都没见过这种阵仗，一时间给他们搞得都不知道该如何应对了。结果道指团队对 USAID 的这些部门的审查，基本上2天3夜就把众多账目给搞个水落石出。华盛顿的那些官员哪见过这种阵仗呀？一时间都不知道该如何应对了。2月6日周四早上，马斯克到副总统万斯位于艾森豪威尔行政办公楼的气派的办公室里和万斯会面。这次会面进行了90分钟，他可不是一个人去的，而是带着他道指团队的成员，那群背着黑书包的年轻人一起去的。目前道指团队的成员已经成为左派媒体的眼中钉，其中6个人的情况已经被媒体广泛报道了，而多个左派媒体还在努力挖道指团队成员的黑材料。纽约时报通过公共记录、政府内部数据库以及20多位政府内部的匿名人士的爆料，了解到了马斯克道指团队目前大约40个人的情况。通过对这些人的调查，纽约时报声称他们中有一半在此前和马斯克都有过某种联系，例如在马斯克的某个公司工作过。同时，他们中大多数没有政府工作的背景。2月6日周四下午，在万斯接见了和马斯克一起到访的道指团队成员后，一个叫埃莱斯的道指成员突然在下午却提出了辞职，原因是一篇《华尔街日报》的文章揭发他以前用一个网络名在 X 平台上发布过一些有种族歧视倾向的帖子。《华尔街日报》在2月7日的报道中报道了他们的文章引发埃莱斯从道指辞职的消息。随后，大量愤怒的网友开始报复性的反过来深挖写那篇揭发文章的《华尔街日报》记者凯瑟琳·朗的背景。网友发现，这个凯瑟琳的职业生涯的起点就是刚刚被道指干掉的 USAID。因此，网友推测，凯瑟琳对道指团队成员的揭发文章，其中包含了他个人强烈仇恨的因素。《华尔街日报》那篇文章令马斯克非常生气，他通过他的 X 账号征求网友的意见，询问是否应该重新录用埃莱斯。随后，副总统万斯也加入这个讨论。万斯强调，他虽然不同意埃莱斯的某些观点，
但他认为一个年轻人不应该因为社交媒体上愚蠢的帖子而被毁掉一生。这就相当于是在奖励那些企图毁掉别人的媒体记者。在超过70%的网友选择应该重新录用艾莱斯后，马斯克在网上宣布他会重新录用艾莱斯。这个在一天内发生的插曲，看似是只关乎道指团队一个成员的事情，但是他对美国社会的影响却远远超过一个人的范畴。艾莱斯犯的那个错误，以前在美国是属于那种没人敢给他辩护的、不可饶恕的政治不正确的错误，现在居然出现了这样的结果，这是对美国过去数十年政治正确文化的一种反击。言归正传，那么马斯克为什么敢于这样不按常规出牌，有这样的胆量，敢选择这些没有任何政府工作背景、没有任何财务经验的小程序员去挑这样的大梁呢？这可是关乎国家社稷兴衰的重担呀！这就进入了我们要谈的另一个重要话题，那就是 AI。从网上爆出来的道指团队成员的信息看，他们除了基本都有计算机背景外，很多还有很强的数据分析和人工智能 AI 的背景，计算机编程能力、数据处理和分析的能力，外加对 AI 技术的熟练掌握，这是我总结出来的目前能够对众多领域实施降维打击的核心能力。什么叫降维打击？我们生活在三维空间的人，抬起脚踩住一只在平面上爬行的蚂蚁，这就叫降维打击。我一直关注 AI 领域，最近越来越觉得 AI 技术的发展速度和它的能力已经远远超出了大多数人的认知。那些懂得如何高效使用 AI 的人，与那些不了解或不愿意使用 AI 人之间，工作效率上出现了巨大的断层。在很多领域，充分利用 AI 的人展现出来的能力，给传统工作方式带来了降维打击的感觉。从马斯克对道指团队的设计可以看出，他与大多数职业经理人不同，他对当前 AI 的发展有深刻的理解。他很清楚，依靠传统方式分析审查大量的政府合同和财务数据是行不通的。他唯一的选择就是不按常规出牌，充分利用现有的 AI 技术，颠覆性的应用于一般人认为专业性很强的政府大数据审查中。这也解释了他为什么在道指团队中大量选择非常年轻的成员。他在 X 平台上暗示，这些年轻人对最新 AI 技术接受会更快，使用更熟练。因为时间的原因，有关道指团队对 AI 技术的具体使用和道指团队把 AI 技术引入美国政府的重大意义，我会在这个节目之后，在我新开的副频道杰森新闻快递马上开始直播，和大家进一步分享。那个节目的链接我会放在这个节目下面的描述栏中。好，下面我们杰森新闻快递频道见。今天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的收看，希望大家能够订阅和推荐杰森视角和杰森新闻快递这两个频道。